晚安，你好，欢迎你锁定晚间11点中天夜线新闻，我是夏佳璐。恋爱防治法上路了，其实对于这个瘾君子来说，可能就觉得未来要抽烟真的实在是很不方便呢。但是换另外一个角度来想想，其实尝试着戒烟对自己的健康也还蛮好的。就在这股戒烟风当中呢，以鲜红色的肺脏作为造型，然后如果放上香烟之后，还会传来阵阵咳嗽声以及恐怖尖叫声的烟灰缸，变成了热门商品。阵阵咳嗽声传出，却不见人影。你没看错，也没听错，咳嗽声来源就是眼前这个鲜红的肺型烟灰缸。不但有咳嗽声，还有凄厉的尖叫声。只要一放上香烟，就有骇人的咳嗽声和尖叫声传出。烟害防治法上路后，这个恐怖烟灰缸变得很热门，因为有不少想戒烟的人用这个烟灰缸来提醒自己。就看到这烟灰缸嘛，想要自己的肺，是很触目惊心呢。就是平常抽烟都不觉得说有什么伤害这样，那看到这个这样咳嗽，然后尖叫，好像觉得对自己真的蛮不好的。对，那会让我想说少抽2根好了。抽烟限制变多了，让不少人想戒烟。可以作为香烟替代品的糖果和口香糖等口含锭，更是卖到缺货。像我们在做洽谈的款式，大概还有7、8款左右。另外还有业者他们也会从国外再引进大概3到4款左右。原本只摆了一个小台面的口含锭，还有携带式烟灰缸等抽烟限制用品，在烟害防治法上路后突然爆红，业者也看准这股戒烟风，在戒烟需求量直线成长后抢商机。中央新闻杨继明、吴婷台北报道。